我想一想说，每天的国家大事那么多，就美国拜登总统好了，那每天应该是他的国家安全顾问 Blinken 会跟他做个早餐汇报，做一个安全的大概半个小时的说明呢。难道他必须要有分身吗？像观音还是佛祖一样有分身到世界各地去吗？那我们养那些大使干什么？我们养他们养那些 CIA 干什么呢？一定有情报人员会汇报，就是让层层上来嘛。所以他为什么要蹲点在那边呢？其实我有时候很怀疑啊，就是说，谢志伟如果除了说德文应该比我们好以外了，他真的懂德国的那些东西吗？还是你知道我们外交有时候就是养一些朋友就是这样子，而做个公关嘛？我不认为，我倒比较像是他像是我们的另外一个1450而已啊。你知道一天到晚就炮打台湾，或者是我们讲什么，我比如说我在问肖美，我说肖美琴是不是美国人的什么什么，然后他就会回来修理我，说你到底是属于什么了？哈，OK，我回头讲说，其实这一个我们目前最大的制度上的不周全，虽然我们是总统制，但是呢，我们国会的监督除了说立法、预算以外，其实一个监督的就是说调查权。但是我们目前立法委员只有调阅权，调查权是放在监察院。也就是说，今天如果当然我们一直认为说质询权很重要，比如说他们一直希望总统来接受质询，其实那未必，因为美国他们也没有质询总统的啊，就是国情咨文元旦的时候嘛。也就是说，我今天如果有调查权的时候，我委员会开公听会、听证会 （hearing） 的时候呢，我要叫你来 subpoena，叫你来，就有点像法院要调你来的时候呢，第一个你不来的时候就是藐视国会。然后你说谎的时候是可以起诉啊，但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完全就是，我们也知道，委员，你看不只是我们看到谢长廷啊爱理不理的，连陈其重也是爱理不理的样子啊，然后随便请个假，然后召个他的副手啊，有时候他根本不是找政务官，就找事务官就来了啊。那根本你看上次我记得谁在质询的时候，好像是国防部的次长说你不要跟他讲，因为飞机的那个燃料的这个部对分啊，嘛，就要所不以要回答这这题完全没有看在眼里啊，那是把他当做一个立法局啊，你又怎么样让嘛 gam gam 嘛，所以我问题就在这里啊。这些大使里面呢，熊皮的是谢长廷啦，啊，嘴巴出一张嘴巴的，就是哈，谢志就是伟。谢志伟啦，啊，然后呢，一副好像小媳妇的，就是肖美琴嘛，啊，一副我们的这个样子，我们的那些驻外的代表，就是一副那种好像就是夜明车那个样子啊，啊，人家叫你做什么，你乖乖的，就是做什么，他有能帮我们捍卫国家利益吗？啊？OK，这是我刚才看到那种感觉，就是不利息比较暖了。好，我背后就是有日本嘛，我帮你在瞧日本啊。OK，好，我们的网友这个 Alex 谈就说这是颜值担当施正峰教授，赞啦，冬天里的太阳。然后 Sunrise 也说赞成施老师是颜值担当。我们要问一下我们女生的颜值担当宝宝，其实刚刚很多的粉丝在里头有在问哦。他就说呢，为什么等到公投结束了你才来说？我说的是日本，之前不说，你偏偏等到公投结果过，你看起来突然变得很乐观，你也愿意把那些民党不敢说的，你一次把它全部说出来。我在想这个时间点，又或是说，之前或许他们日方是不是也有讲过类似的话，但是新闻被压住，我不知道。就是因为其实，在公投那段时间，有一些可能比较不利于民进党他们立场的，我觉得这些新闻基本上应该是会被盖掉的。好，那我们再回来讲，因为日本这个呢，其实刚刚也都有提到，你看民进党现在超级会操作的，之前先把莱猪操作成美猪，对，然后呢，现在又把所谓的核食操作成日食，他就跟大家说，你会反对日本的食物吗？日本食物那么好，那么高级，你会反对日本食物吗？所以他直接把那个核食就换了一个状态包装之后，然后推出来给大家，他完全就是在玩之前公投的那一套。然后你要讲核实，他就说你歧视性用语。对，我觉得他这个问题非常的大，因为他不可以这样子，就是这叫什么？就是有点完全的做一个混淆视听的一个情形。他之前在公投已经完全就是食髓知味，他就觉得这一招好好用哦，所以他直接用一个国家来包装，而不是只是针对它里面的某几款的一个食物。那我刚刚看，其实网络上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子评里面的网友又留言哦，他说民进党好奇怪，反核四可是永核十，到底是怎么回事？对，这不能理解。好，那当然，我觉得假设如果到时候它是有国际标准的，都在一切都在可控的范围内，然后也都在标准之内，那我们的政府它能够去做好把关，也不是说完全不能进。但是我觉得它不可以用这样子混淆视听的方式去跟民众做解说。
这是非常不负责任的一个状态。然后再来就是 CPTPP 到底我们现在进了莱猪之后，好，所以现在蔡政府可以跟我们说了嘛， CPTPP 我们是一定进得了吗？能不能够跟我们打包票？能不能够跟我们做保证？日本现在都已经讲成这个样子了，然后包含像之前美国明明就不在 CPTPP 里面，但是民进党政府就一直跟我们讲，我们不吃莱猪这样子得罪了美国，这样我们就是反美，反美之后我们就进不了 CPTPP， 人家就不在里面，你硬要给他扣一个帽子，你硬要跟他扯在一起。那我就跟大家讲，我们在昨天的时候，民众党这边办了一个国际的论坛，然后里面邀请的就是这个美国的前共和党的亚太区主席方恩格律师哦，他有在现场就跟大家讲，他说其实国际上支持台湾申请加入 CPTPP， 但大家听好，是支持他申请，支持台湾申请，但是不是支持台湾加入，那是另外一件事。其实这差非常多哦。国际当然都会说啊，对啊，台湾这个民主自由的一个国度，哦，非常的棒哦，我们一定要去支持这种民主国家，我们要来这个支持台湾怎样怎样。好，讲了很多之后说好，那你来申请吧。我们就说非常乐见台湾来申请加入 CPTPP， 但是到底能不能够加入？其实国际上他没有说真的非常的挺，所以其实方恩格律师他昨天就讲，这真的是两件事。他不是说想要泼大家冷水，而是说这真的非常的现实。国际上，民进党政府他一直包装的就是我们现在什么民主加好友啊，我们现在在国际上朋友超级多，啊，国际大联盟啦，国际大联盟啊。但大家一直看到的就是我们的邦交国怎么一个一个被断交，一个一个失去，外交部快要变成断交部，大家搞不清楚。但是大家就很错乱，想说那为什么民进党政府一直跟我们说我们现在很多好朋友，国际上都在挺我们，就很错乱，想说那为什么这些国家又一个一个离开我们？这非常的矛盾的地方嘛。所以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是这样，就民进党政府拜托真的不要那么爱大内宣。你大内宣归大内宣，但我觉得其实他那个这个事件的累积，其实慢慢的会被人民看破手脚，就会觉得说你为什么讲的话都不一样。但是我必须讲，民进党政府他有一个非常这个好的一个武器，就是现在几乎媒体都是他们的。这件事情其实真的是拿他们有点没办法，所以大家拜托好不好，还是要持续支持中天，因为中天其实真的要说出这个比较对抗政府的话是非常不容易的，是需要点勇气的。那所以我们认为还是要去支持这些就是愿意去站在政府的对立面去监督政府的一些媒体。现在其实已经剩没有几家，我必须老实讲，真的剩没有几家了。但你看像这次公投，他们为什么可以最后完全的整个逆转胜，跟他们拥有非常多的媒体是非常有关系的，所以大家拜托，这个我们还是要支持一下敢说真话的媒体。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